Hello，今天看到一条新闻，咱们来听一听。人设正义凛然的网络大 V 却是真真正正的偷税大户。司马南这一次翻车翻得很彻底。国家税务总局北京市税务局稽查局今天公布了司马南偷税案件处理情况。5年间，他本人少缴个人所得税、增值税等税费超过400万元，其实控企业违规享受小微企业优惠政策等方式少缴企业所得税约75万元。目前，他已被追缴税费款、加收滞纳金、罚款共超900万元，已全部入库。在互联网上，司马南是长期以公共知识分子形象示人的大 V， 热衷对社会热点事件发表评论，让他收获了全网超5000万粉丝，也让他的正义表演在短视频平台成为了一条标准化的产业链。2021年，他曾经评论薇娅逃税一事，称逃税行为非常恶劣，已经不仅仅是道德问题了。回旋镖来得很快，言论上的冠冕堂皇和自身偷税行为形成了极度反差，嘴上都是主义，心里全是生意，让这一切成了笑话。司马南回应称，低头认罪、诚恳检讨，但是将部分责任归咎于合作 MCN 公司未履行代缴义务，称轻信承诺导致万劫不复。然而通报当中税务部门明确定性为偷税，而不是技术性失误或疏漏。也就是说，他是主观上知法犯法，而且持续时间不短。从隐匿收入到滥用政策，从个人到企业，这种系统性、长期性的避税操作，暴露了他对于法律底线的漠视和投机心态。税务部门苦口婆心的喊话与劝告，叫不醒装睡的人。面对近年来众多因为偷税漏税而落网的明星、网红、企业等等，司马南并没有选择主动交代问题，直到被税收大数据发现。司马南的落网充分说明了我国正在构建更加公平的税收制度和科技加制度的监管创新。司马南案的处理也正是提高高收入群体实际税负、清理税收洼地、打击偷逃税等政策导向的具体体现。当智慧税务照亮每一个角落，当税收公平成为全民共识，当公众人物真正成为守法表率，我们距离税收取之于民、用之于民的理想图景才会更进一步。看到这个司马南查税塌房的消息啊，我的心情是真的是复杂了一批啊。因为你知道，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是一个大快人心的时刻。那些爱国大 V 终于露出了马脚，他们平时高喊的那些爱国口号，原来是为了吸引眼球、赚取流量和收入。背后虽然是一副这么样的面孔啊，司马南作为这个圈子里边最为熟悉啊，也具有一些代表性的爱国大 V 啊，他们的一举一动本就代表着一部分人的态度啊。你想，这种爱国主义常常在网上发表那些尖锐的言论啊，批评资本家的贪婪啊，斥责外国势力的干涉，一副捍卫祖国尊严的姿态，而他们自己呢，却做了逃税的事情，这岂不是给自己的爱国言辞狠狠地打了一巴掌？说实话，这个过程让我觉得特别有意思啊。逃税对于司马南来说啊，真是一个典型的讽刺。他喊的再响亮啊，爱国情怀口号啊，似乎都比不上自己做的实际行动啊。他一边在网上大肆抨击资本家的不正之风，一边却选择通过逃税来避开对国家的责任。你看看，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口号爱国和行动爱国之间的区别。他嘴上说的很大气、很激昂啊，但实际行动上呢，还是在给自己该负责任的地方打了小算盘。说白了，司马南的爱国其实只是一个幌子，背后隐藏着不过是一堆虚伪和自私罢了。我知道很多人看到这个新闻可能会觉得痛快啊，那一帮盲目崇拜司马南的人终于尝到了偶像破灭的滋味啊。从他们开始崇拜跟风到最后的失望，心理上可能会有很大的反差，甚至会开始怀疑自己之前追随司马南的理智和判断。但是咱不能因为这些人的情绪上的波动就认为他们的认知会改变，可惜现实永远比幻想更残酷。那些曾经追随司马南的爱国者，他们的世界观、价值观并不会因为他的一次逃税事件而发生翻天覆地的变化。你以为他们会因为司马南的塌方就立即清醒过来吗？觉得自己是不是某些方面被洗脑了？那真是太天真了。你看，司马南倒了，大家会注意力转移到新的爱国大 V 身上，但他们的民族主义情绪啊不会因此改变。这些人依然会继续捧着那些爱国口号，依然把国家作为自己认同的一部分，自己还是会在舆论的洪流中挥舞着那面旗帜啊，甚至可能会拿司马南的倒下来当做新的
论据，说什么看我们坚持自己的立场，不会被那些资本权贵的事情所迷惑。这种现象其实非常有意思啊！你看司马南塌方，并不是爱国情怀的塌方，反而是另一种极端情绪的延续啊！你想想，司马南一直以来是言辞和行为，无非是迎合着那些已经情绪化的极端的民族主义群体，这些人根本不需要理性分析。司马南塌方的那一刻啊，只是让他们找到了新的理由去强化自己的立场，而不是促使他们反思自己的认知。因此，在他们的思维里啊，司马南不过是一个代言人呢，他的错不能代表整个信仰体系的错。他们可能会反过来批评社会上的那些黑暗势力，说司马南之所以失败，是因为他们的背后有的外部力量的操控。这样的爱国情怀啊，一旦被扭曲了，就根本无法从别的事情上找回来这个理智。这个事情真的是让我们看到了现实版的反讽。你觉得是不是很奇怪？那些整天在网络上指责资本家、批评西方势力的爱国大 V 啊，居然也能在自己身上做出了逃税这种资本主义行为，这不就是典型的双重标准吗？平时他们在台上喊着要捍卫祖国的尊严，要抵制外来势力，结果到了自己的钱包问题上，却一点都不顾及祖国的利益啊！你说这种人到底是在捍卫国家呢，还是在捍卫自己的利益呢？答案其实已经很明显了，所以追求的充实量不过是利用民族情怀来获得更多流量而已，获得更多的资源，获得更多的资本。他们根本不是真的关心国家啊，只是想借着爱国这个大旗来掩盖自己的私心和目的。司马南这次逃税被查，简直就是给所有人的一个活生生的例子啊！告诉我们这些所谓的爱国大 V，不过是借着一群民族主义赚钱的人罢了啊！他们嘴上说的比较激情，眼里见了钱之后，基本上毫无底线的。问题的根源就是这些爱国大 V 的存在的价值体系本身就有问题啊！他们其实不是为了真心爱国，而是为了借着爱国来搭建自己的流量池、流量帝国，吃着流量的饭，拿着国家的名义炒作自己。这种情况下，他们道德准则和行为方式已经变得混乱啊，甚至到了爱国都能逃税的地步。说到底，司马南塌方并不是什么深刻认知觉醒，而是给所有人一个深刻的教训：不要再相信这些所谓的爱国大 V。更不要相信任何一个把爱国主义当作工具来赚钱的人，这也是我觉得心里复杂的地方。有些人在犯错，甚至是在违法，公众却依然愿意为他们开脱，乃然会继续把他们作为偶像，甚至为他们洗白。他们的认知根本没有变，反倒是自己还继续在为这些人荒唐的行为去辩解，这就是所谓的让人真是很挠头啊！问题的复杂性其实远远没有结束啊！可能认为司马南之类的爱国大 V 的塌方事件毕竟是偶然，是个别行为的失误，但其实只是表面上的结论，背后值得我们深思的是，这种现象反映出了是整个社会情绪深层次结构和文化的现象。你要说司马南并不是唯一的爱国大 V，这个信息泛滥、舆论导向越来越重要的时代，有很多的爱国人士举着旗去每天的去说，去为自己这个思路去解答，再用同样的套路和说法和说辞，试图通过爱国这张名片来吸引眼球获利。更讽刺的是什么呢？这些爱国大 V 之所以能长期站在舆论风口浪尖上，并收获大量的追随者，根本原因在于他们的言论和行为切中了部分人的心理需要。这些人并不是普通的理性观察者，而是深受民族主义情绪影响的极端分子。甚至可以说啊，某种程度上，他们可以已经被这些言论绑架了。司马南这样的人物啊，恰恰就是抓住了这种情绪的脉搏。有些人既能站在道德的制高点对外界指指点点，又能在自己背后做出不为人知的勾当啊！就像这次逃税的事件，司马南一方面高举爱国大旗，鼓吹着要捍卫国家利益，另一方面在逃避纳税。这种最基本的社会责任，你说都可以去触犯，这难道不是一种病态或者是一种双标的行为吗？再想想他那些所谓的批判啊，你总觉得那些批判的力度其实更多是利用
提升自己的话语权的工具，而非真心为民众发声。比如那几年他说的反资本言论，其实也是为自己的名声和流量做铺垫。背后那些站在大平台上具有巨大资金流量的资本家们，也并不是真的惹到了他，反而是站在了同一个圈子里，通过批评资本家引来群众的共鸣，增强自己作为正义化身的公众人物。他就是在走这条套路。反资本主义的言论让他成为了舆论的焦点，而他自己在取得流量的同时实际上也和这些资本的力量结下了不解之缘。你可以想象他之前如何在公共场合那些资本家，在后台又如何和他们共享利益。但令人感到讽刺的地方是啥呢？司马南的这种行为其实早就应该被看穿了，只是长期以来社会对这些爱国主义大 V 的一些崇拜过于盲目，导致大家根本没有看到这些人背后的真面目。现在逃税事件让他完全暴露了，你看他的这个做法简直就像一场自我摧毁的表演嘛！一边是民众面前展示爱国姿态，另一边在背后却偷偷享受着自己不该得到的利益。而最悲哀的是，这种行为居然没有让他的粉丝彻底醒过来，反而可能会成为他们新的洗白的利益，讽刺吧，对吧？而且正如我一开始所说的，司马南到底会不会改变什么？至少不会改变那些极端民族主义者的固有思想模式。即便司马南因为逃税被查，他的忠实粉丝依然会把他当成偶像的形象，甚至可以找各种理由为他辩解。这种现象实际上反映了当代社会部分群体认知盲区和情感的绑架。你看看那些一度盲目崇拜他人，至今天都没有从司马南塌方中吸取教训，甚至会认为自己支持的人没错，是社会和舆论对他们的偶像的误解。这种思维方式带有严重的情绪化，远离客观的和理性。司马南逃税的一个事件虽是事实，但对于这些人来说似乎不值得深思和反省。这些所谓爱国口号的行径背后是一种庞大的情绪舆论的操作。司马南作为其中的一颗棋子，它存在本身就是为了维持这个大泡沫的运转。逃税事件暴露，虽然让司马南成为了大家眼中的一个逃税的一个人物，但也让我们看到了更加深层的问题。究竟是爱国还是自利？他的嘴巴上说一套，却通过另一种方式为自己谋求私利，所背离了他们所口口声声宣扬的价值观。这种状态不仅让人反思，如果我们继续让这种充满虚伪双标的言论成为主流，会不会真正走向一个充满泡沫和谎言的社会呢？从表面上看它的影响了一部分公众对爱国大 V 的一些信任，甚至让一些人开始对这种民族主义情绪的言论产生怀疑。从长远来看，这种事情并不是一下摧毁了整个世界整个社会现象的根基，相反，他这种人的倒下，也许反而会为另一些爱国大 V 创造了机会，让他们继续在这个充满极端情绪的市场中分一杯羹。对中国社会整个社会而言，这场逃税的闹剧更是一场深层次的社会心理与文化反思的引子吧。